美国时事通，我是罗文。今天是2月2号，星期三，大年初二哈。那有观众说建议我穿红色比较喜庆哈，过年，所以今天穿了一件红色。昨天我看到很多留言哈，给我祝新年快乐，也这个祝大家新年快乐哈，不能一一回复。那同时的话，很多人就担心我说，哎，是不是中招了？我应该没有中招哈。那刚开始是我先生感冒，然后那我和孩子也都感冒了，然后我先生去查了他的这个新冠是 negative 的哈，那所以我想我们也都应该没有新冠，那这个不好说。不过即使有新冠，其实我也不是特别担心哈，我自认为我还是一个比较健康的人。不管怎么说，那谢谢大家的关心。那我其实有一些喉咙痛，还有前2天有一些说不出话来哈，基本上没有什么其他的症状，即使是什么新冠，其实我个人不是特别担心。那不管怎么说，感谢大家的关心哈。我先把最近读者的一些反馈给大家简单的分享一下哈。第一个就是，我们在加州的学校选择权的这个活动，我上次已经说过一次哈。活动方又组织了一个大型的介绍，并且几个团体合二为一，所以现在学校选择权在加州就是一个团体的。现在他们也跟政府申请到了可以上网上去打印并且签名寄出去哈。之前是必须要到他的摊位去，在他规定的打印的东西上去签名的，现在是可以自己的。那我把链接放在这个置顶留言，那请大家去上网去打印，然后去签名。一张申请好像可以签14个名的哈，那您签完之后也可以给你的这个亲戚朋友或者是邻居，如果他们赞同的话，请他们签名。那当然，如果您想做义工的话，非常欢迎，那也请到网址找相关的组织者去登记哈。那在此感谢大家。第二个呢，就是我看到有澳洲的网友写来信哈，就说虽然澳洲还有加拿大，还有包括美国在内，都是在学校推行 LGBTQ 啊等等议程特别厉害的几个国家，但是他说他孩子就读的这个学校，是一个宗教的学校哈，就发出了声明，强烈的反对了这个 LGBTQ 的教程。因为他们是信仰上帝的嘛，我看他的反对的这个声明里写得很清楚哈。那因为上帝决定了男人和女人，所以那我们不接受 LGBTQ 的这种灌输哈，大概这个意思。所以那这个网友表示他非常的感动，在这样的大环境下，我看了之后也非常的感动。我觉得这就是民众或者是像校方其实也是代表部分的民众哈，崛起的一个征兆。那也有另外的澳洲的网友也表示说，那除了美国和加拿大以外，那加拿大的卡车司机在游行，美国的这个卡车司机，我听到网上说也要结集从加州然后开往 DC 去游行哈。那同时的话，澳洲说他们已经也组织了自己的自由车队，这个自由车队就变成了一个全球性的一个自发性的游行示威哈，这是非常厉害的，就是在整个西方历史上，哈，那这么自发的大规模的群众的以星星之火燎原姿态，在西方世界开始并且席卷的这个活动，其实是非常少见的哈。其实我们看到之前，像法国的这个游行也好，还是美国的黑命贵也好，还是之前的这个反对华尔街运动也好，其实是背后有很多工会啊，有很多组织在操纵的。但是这一次，很多其实真的是自发的哈，你可以看得到这些人是自发的，所以他们才受到了民众这么广泛的支持。你看到沿途加拿大的人，他们对他们的支持，你就可以看得到哈。那昨天 Trudeau，加拿大的总理特鲁多就说，哦，他们是一群种族歧视主义者，是一群恐同分子，说他们充满了仇恨、威胁和暴力，他们在我们的世界中是没有位置的。其实恰恰相反，他对这个自由车队的极力污名化，还有他的躲避，恰恰反映了他们的心虚。如果你不心虚，你为什么不站出来跟大家对话呢？那实际上在现场的话，根本没有什么种族歧视主义者，也没有暴力哈，是特别和平的，而且我看到现场有媒体挑出来的哈，只有一个人他是拿着联盟旗的，就是美国的南方的这个联盟旗啊，这个联盟旗就是之前南部联邦的一个旗帜，这个其实在很多南方的这个民众认为他是他们的骄傲哈。那当然因为南北战争的缘故，那现在美国很多这个左派就把它解读为是一个种族歧视的这个旗帜哈，就说哎，这是种族歧视主义者，因为你们是联盟，你们是要蓄奴的嘛，你们代表反对北方的这个解放黑奴什么的。其实林肯当时打这个仗，并不是因为完全为了解放黑奴哈。那不管怎么说，这个联邦旗就被
视为这个白人至上的种族主义歧视者什么的，在前几年，我记得15年的时候闹得很大哈，就说哎，黑人都反对联邦旗，或者是以黑人为首的反对像在南卡呀，在这些南部挂联邦旗，但是这个联邦旗其实是他们历史的一部分。那当然，那现在在左派这么压倒性的这个声音的情况下，联邦旗就变成了一个种族歧视的一个旗帜哈。那即使是如此，在加拿大渥太华的话，那媒体发现只有一个人举着一个联邦旗哈，那其他的人真的没有任何举着，好像反对 LGBTQ 啊，或者反对任何种族或者是仇恨的，唯一有仇恨的大概我看到就是写的 F 一个特鲁多的字样哈。那除此以外，你看不到任何有个仇恨的言论。特鲁多政府的这个态度就反映了他的一个对民众运动的一个不欢迎哈，也是抵抗的一个政策。现在民众是真正的觉醒了，越来越多的民众加入了自由车队的这个行列哈。那这是民众的一个觉醒。那我昨天有报道了一件事，就是一个很突发的新闻哈，就是《纽约时报》就诉了国务院，就是要前罗马尼亚大使2015年到2019年的电邮，他们要调查亨特的这个事情哈。那这个事情其实就被很多媒体解读为说，其实即使是左派哈，那现在也在抛弃拜登，因为拜登现在的民意的话已经掉到了不可再低哈。我看到最新的一个民意哈，拜登经济的支持有70%的美国人是不同意他的经济好的哈，只有大概20多的美国人认为拜登的经济是好的。那其中，自认为他的经济 excellent 就是优秀的，只有1个百分点，我不知道他那个1个百分点是从哪里来的，大概是 Jim Cramer 给他的1个百分点哈。那总之，那大部分的美国人，超过70%的美国人都认为他的经济是差评的哈。那这个还是 ABC 的一个 poll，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就是他们经济上的一个大溃败。那同时的话，今天报大新闻的却是 CNN。那通常大家都知道，媒体是不会成为新闻的这个头条的哈，因为媒体它是报道新闻的嘛。那你成为新闻的头条，一般就是媒体出了丑闻。所以今天 CNN 就报了一个大新闻，就是他的全球总裁 Jeff Zucker 就辞职了。那他辞职的原因呢，就是说他有跟他的这个下属 CMO 吧，哈，首席市场官 Aliso Gollast 有我们叫帕托，还是说有这个关系哈？说他是今天辞职的，然后从今天立即生效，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个辞职其实是非常快的哈。然后他的这个辞职信就说，在调查他们前主播克里斯库莫的这个丑闻的当中，那有调查机构就问他，就说，哎，那你是不是跟你们那个首席市场官啊有这种男女的关系？然后他说是的，那我跟他同事有20多年了，近几年来我跟他有这种男女的关系，这么个意思。他们两个是都离婚了哈，那到时候你们要离婚了，你们要帕托其实是有自由了，但是他说我没有揭露这个事，我感到很抱歉对大家哈，对大众，所以我要辞职。就是在美国的公司的话，就是上下属之间哈，公司同事之间，那基本上再大的公司都是拒绝，可以说是不太支持大家互相帕托的。如果你们有帕托的话，基本上你们就必须要很快的声明，或者一个人要辞职，或者一个人要调走哈。那他自己是这个 CNN 的总裁，那他约会的对象是他的CMO，那也是 C 字头的哈，是算他的是直接下属，而且是首席市场官，所以是很重要的一个职位。那他工作了20多年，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跟他的关系这样调上来的，也不得而知哈。这是我很阴暗的猜想，可能是事实，可能只是我的臆测。那不管怎么说，这种关系在美国的公司是不被容忍的。通常有这样的关系的话，很可能会被外界解读为说是性骚扰哈。就说你跟下级有这样的关系的话，如果真的是帕托的话，你就必须有一方辞职。如果不辞职的话，那就会引起很大的一个争议哈，很可能公司会炒掉你哈。这是一个算是严重的道德问题吧。不管怎么说，那 CNN 其实出这种事也不是一天两天了。那很多人就说，就是因为他的一个纵容。你看他手下的这个最有名的主播之一，那克里斯库莫，他在帮他的州长哥哥 Andrew Cuomo 遮盖他的这个性丑闻呢，还有遮盖他的养老院的这个事实的时候，那调查结果调查出他有性丑闻，然后现在调查库莫又发现 CNN 的 President
跟他的这个女下属又有男女关系。在这之前的话，那他们的这个被川普称为史上最愚蠢的电视人的这个 Don Lemon，那他也被指责说，哎，他有性骚扰的行为。那他因为他是个 gay 嘛，所以那他在引诱别的男人什么的。那然后，CNN 的一个 producer 哈，一个制片 Rick Salibi 不久前又被发现说他跟这个未成年的孩子索要照片、裸体照片什么的，你看都是这么乱关系，那他就涉及到是娈童哈，那都不是简单的什么男女关系了。那另外一个 producer 约翰·格里芬，那他也涉及到了一个娈童的行为中，那被联邦在调查。那 CNN 的这个法律顾问哈，杰夫·图宾，那他居然在这个 Zoom meeting 的时候制毒哈，那这是去年发生的事。这个图宾他也是《纽约客》的这个法律顾问，并且兼《纽约客》的作家哈，所以你可以看得到 CNN 有多么乱。所以很多评论员就说，有这样的一个和下属有这个性关系的总裁哈，那他实际上是默许或者漠不关心，或者对他的员工的这个娈童也好，还是性侵也好，还是这种工作道德上的问题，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最后造成了 CNN 有这么的混乱哈。这个在镜头面前制毒的这个图宾，那他事发之后他道歉了，他跟他太太，他跟他家人，他反正跟所有人道歉了，他就离开 CNN 一段时间。不过后来几个月之后他又恢复原职了。那当然他出事之后就被 New Yorker 解雇了，所以你可以看得到，CNN 其实对这种人其实是很放开的。当然他自己，你在私密空间想干嘛就干嘛。但是问题是，他不知道他的这个 Zoom 是开着的哈，所以大家在做 meeting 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哈，不要做什么私下里不希望被人看到的事。OK，那今天还有一个很大的消息就是，那媒体揭了哈，前总统 Bush 是共和党的总统。那也是最大的一个共和党的这个犀牛家族哈。那最近他的这个财务状况显示，他给川普反对的这个 Nizza Makovsky 和这个 Liz Cheney 捐了大量的钱哈。也就是说，他也在帮共和党2022，但是他帮的就是反对川普的人。那大家都知道，那本身 Bush 家族是一个最大的一个 Never Trumper，他们是最大的反川的这个联盟。那当然，除了跟2016年的时候 Jeb Bush 有跟川普对垒，结果失利。那当然，其实这个一点都不关川普什么事，因为 Jeb 本身个人没有任何的个人魅力，那他也没有任何的资产哈，所以他的惨败是毫无疑问的。虽然他当时在初选的时候一度拿到了最领先的最多的钱，因为靠着他布什家族的名声哈，所以这是一箭之仇。另外呢，那布什家族靠着他们在共和党的地位攫取了很多的利益，这就是共和党人为什么之所以是一盘散沙的原因哈。为什么民主党人那么结集在一起？那很多人就不理解。其实民主党人结集在一起，因为他们有共同的利益，他们有共同的追求。这个共同的追求就是钱，他们的利益和他们的 agenda。当然，他们的 agenda 又给他们带来钱。但是共和党人呢，他是各自为政哈。那有一些道德比较好，有一些道德其实也不怎么地。第二个就是说，我认为人的本性是这样的哈，就是你要用钱测试一个人的人性的话，人性是根本没有办法抵挡的，可以这么说吧？你说，哎，给50块钱，我跟你老婆睡一觉，那人肯定就说，那我才不干呢。那他说，那给你500块钱，他说不干，5000块钱不干，50000不干，50万要想一想，500万，那说不定快默许了。要是给你5个亿呢，你干不干呢？要给你50个亿呢，你干不干呢？那当然，很多人就说：“哎，你给我全天下所有的钱，我都不换我的老婆。”我认为这个是一个男人应该有的本色哈，一个女人也应该是这样。如果有人要买你的老公的话，但是很多人就会觉得说：“哎，我有了50亿的话，那我可以马上换一个更年轻、更漂亮、更聪明、更他可以加很多更的这个老婆。那我为什么还要我这个糟糠之妻呢？那我立马就干了，别说你给我500亿了，就给我5个亿，我可能我也干了。所以你可以看得到，人性是经不起钱的测试的。这就解释了，那民主党人总能保持一致，因为他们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哈，他们的目标很明确，就是他们所有的 agenda 给他们带来了好处，给他们带来名和利。但是在共和党人这边，你所谓的公理正义的话，那他们很多人是不 care 的。再说很多人他从政很多年，他图的啥，对吧？除了他一年几十万的薪水以外，如果有人说，哎，我给你比你更高年薪的这个钱，一年几倍高于你的薪水，你会接招吗？或者是我给你出书，像现在很多政客出书什么，不就是买通他们的另外一种方式嘛，对不对？所以
所以你可以想见，这就是为什么政客可以做说客，或者说有的政客，你为了一个真理，真理值多少钱，然后你要遭到全世界的反对，你何乐而不为去做一些苟且之事？这就是为什么你共和党人是一盘散沙哈，他各有各的目的，各有各的后边的这个说客，他很难结集成一个统一的力量的一个重要的原因。那这样说来说去，就是说，哎，那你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政体是有问题的哈。我们这个政体设置之初，初衷是好的，但是总会有人钻各种各样的空子。之所以民众很敬仰川普，支持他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他出来真的，就说他说话难听一点哈，他说话比较直接一点或者怎么样，但是他真的是没有坏心眼，他自己是亿万富翁，他难道卯着这个位置去发财吗？他不可能。但是你Bush 也好，还是 Clinton 也好，还是 Obama 也好，还是所有这些政客也好，他就是指着这个位置去发财的。所以你可以对比一下，那到底谁是有私心？这是一目了然的。这是为什么？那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共和党人怎么样能够结集在一块儿，真的是为国家做点事？当然你不能说，哎，那以后。那是不是要竞选州长，或者竞选议长，或者竞选参议员、众议员，或者竞选总统，都得是要亿万富翁、百万富翁、千万富翁才行？那也不是这样，因为很多亿万富翁他其实也不关心的，他只要把自己的公司打理得好，我自己挣着我的钱，我为什么去为这个国家操心？那当然，我不否认有一些真正的爱国者是出于他对这个国家的热爱。那去干这个事的，所以我们要发掘的，中期发掘的就是这样的一个人才。我很欣喜的看到，那川普正在鼓动这样的一个热潮哈，他所背书的很多人都是真正出于爱这个国家，觉得如果不出手，不挽救这个国家，国家会陷于危难之中。那他带着这样的一个使命去做我们的候选人的，所以这样的人才是我们真正要支持的人。OK，这是今天的播报，我希望你喜欢。如果你喜欢的话，请赞助、订阅、点赞、留言。感谢您的收看，加油！